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最近的天气很干燥寒冷，气温变化比较大，导致很多人都咳嗽。我家小孩也没有幸免，加入了咳嗽的大军。起初看到孩子感冒，就去医院拿了点药治疗感冒的药物。可是连吃1个星期不见好转，于是就开始试各种偏方，依旧没有任何效果。孩子不仅遭罪，而且对身体伤害也很大。家里的老人知道这个事情之后，打电话给我，让我平常做饭以清淡为主，不要吃辛辣刺激的，多吃蔬菜和汤水。最后让我经常给孩子煮一道清肺润燥、化痰止咳的食材，就是罗汉果，让我每天给孩子喝。于是我听从了家里老人的话，每天都会给孩子煮这一道食疗茶饮，搭配着药物一起食用。结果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孩子的咳嗽完全康复了。这道食疗茶饮汤我也分享过给几个好朋友，结果大家都反映效果很棒。今天也分享给大家，下面随着我的镜头一起来了解看看怎么做的吧。这是我刚刚从超市买回来的罗汉果。罗汉果的吃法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就是简单放在茶水中，放入适量的水煮开之后，它就会释放出营养成分，有着甘甜的味道，色泽比较红润，是一款具有保健养生效果的饮料，其实也有着很多的功效，但是大部分人都不是特别了解罗汉果的功效与作用有哪些呢？根据中医的说法，罗汉果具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渴等功能，可以延长寿命，发挥美颜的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罗汉果富含糖代，比蔗糖甜300倍，具有降血糖的作用，可以辅助治疗糖尿病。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衰老美容作用，具有降血脂、减肥、改善肥胖者的形象，成为爱美女性最佳的一款选择。第一，罗汉果可以预防感冒，特别是新鲜的罗汉果，不仅是治疗肺炎的特效药，而且对流感有很好的治疗和预防作用。只要每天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煮成开水作为饮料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还能很好的预防感冒。在感冒初期，能够更好的控制，达到治愈的效果。罗汉果的糖含量属于单糖，不仅对糖尿病患者的病情不产生不良影响，而且对糖尿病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在预防感冒的同时，它还含有蛋白质苷成分，可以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老化。罗汉果只需要用1个就够了，这样子更容易把它的味道释放出来。第二，可以润肺养颜。罗汉果具有镇静肝脏、润肺养颜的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证明，长期饮用罗汉果茶具有滋润肝脏等功能。多吃罗汉果还能够发挥养肺的效果，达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改善咳嗽的现象。接下来准备1块陈皮。陈皮第一，可以健脾开胃。陈皮又称橘子皮，皮香气浓郁，可以行脾开胃，能改善脾胃虚弱导致的不思饮食、消化不良、食积不化、大便溏稀等症。陈皮还可以辅助治疗胃气不降或者胃寒导致的恶心呕吐之症。陈皮与肉类搭配食用，还可以提振食欲的作用。第二，理气消食。陈皮入脾胃经，擅长行气，可以治疗脾胃气滞之症，如腹胀、腹痛、食少纳差、消化不良、胸痛等不适症状，可以用陈皮和生姜、红糖等搭配食用，还可以去除胃寒，缓解胃痛。第三，可以燥湿化痰。陈皮有暖脾行气、温燥化湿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
适用于咳嗽痰多、色白粘稠、胸膈胀满等病症。陈皮搭配生姜、紫苏食用，有止咳化痰、利咽润喉的作用，还可以改善慢性咽炎、支气管哮喘等。第四，减肥瘦身。橘子皮中含有肌酸、维生素 C、纤维素等成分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消化的同时，还能够帮助清除依附在胃肠里面的脂肪，将脂肪有效排出体外，减肥瘦身效果十分理想。第五，去除异味。陈皮含有的香精油能够使其散发一种清香，如果是将陈皮摆放在冰箱、厕所内，能够帮助去除异味、清新空气。另外，直接将柑橘皮点燃也是能够帮助清除室内的异味。第六，美容养颜。陈皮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帮助皮肤保持粉白柔嫩状态，而且陈皮还能够帮助身体排出毒素，身体内环境得到平衡协调，皮肤也会变得更好。这个陈皮我们要多清洗几次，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把这两种食材洗干净之后放入养生壶里，然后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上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广西中医药管理局和罗汉果陈皮茶还可以预防新冠。罗汉果宣肺清热、化痰止咳，但它偏寒性；陈皮、健脾燥湿，偏温性。罗汉果与陈皮搭配在一起，就可以起到宣肺、止咳、化痰、健脾利湿的作用。容易上火、喉咙发炎或者长期吸烟的人士，平时多喝点罗汉果茶，还有利于清咽利喉。罗汉果陈皮水中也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等多种营养物质，其中的膳食纤维还能够促进人体肠道的蠕动，有效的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。煮好的罗汉果陈皮茶，我们直接倒入杯子里就可以饮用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